烧死他！把这个砸碎神石的灾星赶出去！不能烧！他打碎生石，兽神已经发怒，百年不遇的寒潮马上就来了。必须把他剥光了，赶进死亡山谷喂凶兽，才能平息兽神的怒火。大祭司，求求您开恩呐！姐姐绝对不是故意打碎神石的，她只是太嫉妒我觉醒了治愈兽力，一时糊涂啊！死亡峡谷晚上连骨头都能冻成渣，您就大发慈悲，给她留一件破披风吧。楚莲，你就是太善良了！这种连兽力都觉醒不了的废物，还敢嫉妒你？扒了他的披风，把他扔进峡谷等死！我穿越了。作为21世纪最年轻的建筑学与地质学双料女博士，竟然穿成了一个未开化兽人部落里的同名废柴。妹妹楚莲觉醒了治愈力，为了独占部落的资源，自导自演打碎了所谓神石，硬生生把原主逼得气急攻心猝死。灾星，还敢装死？给我把他拖起来！滚开！你敢打伤部落勇士？你这亵渎神明的恶魔！神明？一块风化极其严重的石灰岩，夜间气温骤降，热胀冷缩，自然碎裂。你们管这叫神明发怒？你在胡言乱语什么疯话？姐姐，你别再发疯了，快给大祭司磕头认罪啊！别碰我，我嫌恶心。石头碎的时候，只有你一个人在祭台旁边。这道伤是石灰岩崩裂时飞溅的石片划伤的吧？切口边缘粗糙，带有明显的岩石粉末残留。你胡说，这是我自己不小心刮伤的。是吗？那要不要我把祭台上的碎石拿过来，当着全族的面比对一下上面有没有你的血迹？够了，一派胡言！你这分明是被恶灵附体了！来人，把他给我推进峡谷，立刻关上谷门！不用你们动手，这种沾满虚伪和恶仇的破烂，赏你了。记住今天你们的选择，从今往后，我与黑岩部落再无瓜葛。他日，就算你们冻死、饿死，跪在雪地里求我，我也绝不会多看你们一眼。气温已经逼近0度了，最多还有半个小时，这具传弱的身体就会失温。没有工具，没有衣服，必须立刻生火。钻木取火耗时太长，空气湿度超标，失败率高达99%。我现在需要硅质岩和硫化铁矿石、塑石，还有火石。现在火莲和火石都有了。逃跑，死路一条。背对掠食者等于放弃生命。想吃我，看你们的牙够不够硬。一群畜生！银色巨狼，体型、骨骼密度和这股气场，绝对是这个世界战力天花板级别的存在。在这鬼地方搞基建，正愁没有超级苦力和金牌打手，这不就送上门了吗？省省力气吧，再乱动2下，你的肠子就真要流出来了。大个子，想活命吗？如果想活，从现在起，你的命归我了。省点力气吧，再叫2声，你的肠子就真要流出来了。我说了，你想活，命就是我的。现在闭嘴，躺好，我只救你这一次。忍着，这是止血的特效药，除非你想把自己的血放干。契约成立，你归我了。今晚你守夜，敢跑或者敢咬我，我保证明天让你变成一锅狼肉汤。醒了，醒了就干活。我们需要水，还需要能装水的东西。去找附近有没有这种色的泥土，这叫高岭土。找不到，我们今天都得渴死。
干得不错，记你一功。泥巴不能装水。哟，原来你会说人话呀，我还以为你是个哑巴。哼，看好了，泥巴确实不能装水，但火可以赋予它第二次生命。这叫防风窑，能让木柴燃烧的温度聚集不散，突破800度。你先在这守着防风窑，我去河里抓条鱼。水里明明有时差，就算是最强壮的勇士也做不到。你是怎么一击必中的？物理学里的光学折射原理，目标实际位置比你看到的要深。听不懂没关系，知道跟着我有肉吃就行。成了。想吃，规矩第一条，我没让你吃，你就算馋死也得给我握着。吃吧。出来吧，躲在草丛里闻味儿，不觉得掉价吗？你居然没死！那火，那装水的东西，你是怎么弄出来的？没死，让你们失望了。不过既然你来了，正好帮我带句话回去。带话？你一个连兽力都无法觉醒的废物，也配使唤我？大祭司让我来看看你的尸体凉透了没有。不过现在看来，你倒是走狗屎运，弄出了点好东西，把火种还有那个装水的泥罐子交出来。我心情好，或许能给你留个全尸。东西就在这儿，有本事自己来拿。找死！啊！什么东西？放开我！你对我用了什么邪术？邪术，这叫陷阱，专门用来捕捉像你这样四肢发达、头脑简单的蠢货。你敢骂我？楚言，你疯了吗？我是大祭司的人，你敢伤我？等大祭司带着部落的勇士赶来，一定会把你大卸八块，扔给野兽啃食。大祭司，他要是真赶来，这峡谷里刚好缺一点给植物做肥料的骨灰。你要干什么？放开我！你不是要帮大祭司看我死没死吗？现在带着你脸上这个废字滚回去复命，告诉大祭司，还有我那个好妹妹楚莲，从现在起，这片死亡峡谷是我楚言的领地，黑岩部落的人踏入半步，杀无赦。滚！你不杀他，会引来更多的麻烦。他回去后，一定会带着更多的人来抢你的火和陶锅。麻烦？我就是要让他回去报信。与其防备他们在暗处随时可能到来的偷袭，不如华夏到来，把主动权握在自己手里。等他们下次敢踏进这个峡谷，迎接他们的可就不只是一个藤蔓陷阱这么简单了。寒潮提前降临了，怎么会这么快？距离大雪季明明还有整整1个月。你这破旧的衣服挡不住寒潮，火堆也会被暴风雪扑灭。跟我走！跑？能跑到哪儿去？既然老天爷急着送死，那我们就干票大的。银狼，准备干活！我要让这片峡谷，即使在凛冬，也四季如春。走！放手！留在这里会被冻成冰雕。峡谷深处有天然岩洞，哪怕有冬眠的凶兽，也比在这片开阔地等死强。岩洞，四面透风的岩洞，不过是个敞着门的棺材。逃跑这2个字，从来不在我的字典里。你疯了！我没疯。看好了，大个子，我说过，我要让这片寸草不生的峡谷四季如春。现在，在这个矿里挖，垂直向下，挖2米深。挖土？你想把自己活埋了吗？让你挖你就挖，废什么话？拿出你兽王的力气来，想活命就快点。很好，去
砍10根成年人腰粗的树干，长度必须切齐，敢弄得长短不一，今晚你就睡雪地。把木头架在坑顶，横向排列，间距不能超过1掌。哼，就这，除了不刮风，这里面跟外面一样冷。等到了半夜，我们还是会被冻死。急什么？核心科技还没上线呢。现在去河边给我搬平整的石头，越多越好。愣着干嘛？还不快去！这叫火炕，救命的神器。进屋！怎么样？这棺材睡得还满意吗？我很满意。怎么了？有气味，血腥味儿，还有快要死掉的气味，正在靠近。是他们。阿公，我走不动了，好冷。丫头，你醒醒！神明是兽神没有抛弃我们，有火，这里有神屋，里面不管是谁，求求您，大发慈悲救救这几个孩子吧！我们什么都可以做，求您给一口热水喝。要进就快点，别把我的冷风放进来。活过来了，好暖和，阿公，我不冷了。谢谢神女救命之恩。我这里不兴跪拜那一套，而且我没说要白养你们。这是神明的食物，我不客气了。你干什么？我们都快饿死了！你吃剩的东西分我们一点怎么了？大家看看，我们都被大祭司赶出来了，同是天涯沦落人。他有这么暖和的神屋，有这么好吃的肉汤，居然不肯分给我们！你这么年轻，懂不懂尊老爱幼？兽神教导我们要互相帮助，你的良心被狗吃了吗？巴图，你闭嘴！人家能让咱们进门已经是大恩了。莫叔，你就是太老实。今天这汤，你给也得给，不给，不给了，你能怎样？都给我听好，我这里不是做慈善的，更不是收容所。你们能进这扇门，只是因为我正好需要人手。从今天起，这里只有我的规矩，也就是劳动积分制。第一，多劳多得，不劳不得。任何人想要喝水、喝汤，甚至想在火炕上睡个觉，都必须用劳动来换取积分。10分换一碗热汤，5分换火炕上1个时辰的睡觉位置。第二，不准惹事，不准偷懒。我安排的任务必须按时完成，完不成的扣分，积分变成负数，立刻给我滚出木屋。第三，我的话就是绝对的命令，谁敢质疑，同上。这也太苛刻了，我都瘸了能干什么？你这是要逼死我们！瘸了？刚才抢锅的时候，你爬得比狗还快。就算你真瘸了，你的手没废吧？手也没废，哪怕是坐着捏泥巴，也能赚取你的口粮。如果你觉得自己连捏泥巴都不配，大门在那边，好走不送。神女大人，我们愿意干，只要能有一口热的，能让这几个孩子活下去，您让我们干什么都行。很好，这是预支给你们的启动资金，每人扣2分，喝完之后立刻干活。这是什么肉？竟然没有一点血腥味和苦味，好鲜，好甜！我从来没吃过这么暖和的东西。吃饱了，开工。刚才的鱼汤只是让你们不死，想要活过这个漫长的凛冬，光靠这个地丘是不够的，我们需要真正的城墙。看到这些了吗？把干草切碎，混进泥土里，加水，用脚踩实，然后倒进我做的那个方形木屋具里，压紧，脱模。这就是你们今天的工作，制作土坯砖。每做成块合格的泥砖，记1分。兽王大人，快跪下！不能直视兽王大人的真身。都给我站起来！什么兽王？在这里，他只是我的首席伐木工和头号保镖。只要他还在我的地盘上吃我的饭，
他就得听我的规矩。你们要是再敢随便下跪耽误干活，今晚的鱼汤全部扣发。还愣着干什么？泥砖捏够100块了吗？立刻开工！是，神女大人，我们这就干。好冷，阿妈，我好冷。火堆怎么又灭了？柴火呢？快添柴呀！大祭司，这寒潮比往年都要可怕，再这样下去，部落会撑不住的。都是那个该死的楚言，如果不是他打碎了神石，兽神怎么会降下这么可怕的灾难？大祭司，大祭司，大祭司，救命啊！古雅，你不是去峡谷给那个灾星收尸了吗？怎么搞成这副模样？没死，那个灾星没死，他不仅没死，还在峡谷里建了一座神屋。什么神屋？你被冻糊涂了吗？是真的，我亲眼看见的。他不知道用了什么妖术，竟然召唤出了天火，而且他还有一种不会被火烧坏的泥罐子，里面煮着极其美味的肉汤。那座屋子里面比春天还要暖和。不可能，没有火势怎么可能生火？连大祭司都做不到的事情，他一个没有兽力的废柴，凭什么能做到？大祭司，姐姐一定是被恶魔附体了，她肯定是把灵魂献给了恶魔，才换来了那些邪恶的东西。闭嘴！他不过是一个手无寸铁的废物，就算召唤了天火，也守不住这等神物。黑岩的勇士们，那个灾星偷走了本该属于我们的神明恩赐，拿起你们的武器，跟我去死亡峡谷，夺回火种，占领神屋！夺回火种，占领神屋！莫叔，火候差不多了，开窑。这是石头，泥巴怎么变成石头了？这叫红砖，经过高温煅烧，泥土内部结构发生改变，它的硬度和承重力比你们平时捡的碎石还要强。光有砖还不够，大个子，石灰岩都砸碎了吗？很好，现在开始建墙，沿着这条线挖半米深的地基，一层砂浆一层砖，错缝砌筑。神迹，这是真正的神迹呀！所有人退到火塔屋后方，没有我的命令，谁也不准出来。大祭司，您看，前面有火光熄灭的痕迹，那个灾星肯定就在前面。冲过去，把那个灾星抓出来，夺取神物。那是什么鬼东西？大祭司，速度挺慢啊！我这砖墙都砌好了，你们才来。刚才不是喊着要夺取神屋吗？来，我的墙就在这儿，你们谁先上来送死？砸！给我把这堵妖墙砸烂，把那个灾星抓出来！大祭司，这到底是什么怪物？师傅砍在上面直接崩口了，根本砸不开啊！爬上去，搭人梯爬上去！动作快点，我都等困了。啊！废物，都是一群废物！姐姐，你就算和恶魔做了交易，也不该用这种妖术对付自己的族人啊！你快把门打开，让大祭司进去。只要你交出神物火种，大祭司会宽恕你的。楚莲，你的脑子里装的都是发酵的泔水吗？我站在这里，不是为了听你们这群未开化的猴子叫唤。想要我的地盘，可以。那是什么破木棍？他以为拿根木棍就能挡住我们吗？头毛，给我把它射下来！你们玩木棍，我玩物理。这不可能！大祭司，站稳了，别尿裤子。快躲开！神怒，这是兽神的愤怒！怪物，他是个怪物！别跑，回来，给我回来！还不滚！你给我等着！楚言，你这恶魔，部落绝对不会放过你的！刚才那一剑蕴含的破坏力，即使是我处于全盛状态，也不敢硬接。这个雌性
太可怕了！大祭司，您的耳朵！滚开，耻辱！这是我当大祭司以来受过最大的耻辱。好，很好，楚言。既然我得不到那个神屋，那我就把它彻底毁掉，让你和那座墙一起变成这峡谷里的碎渣。大祭司，那是引兽粉，你要干什么？干什么？我要让他死无全尸！哈哈哈！狂欢吧，撕碎吧，去把那个妖女踩成肉泥！怎么回事？地震了吗？高浓度生物信息素加上致幻类神经毒素，那个老不死的祭司自己打不进来就放药引兽潮，这是想拉着整个峡谷同归于尽啊！兽潮完了，那是部落的禁药引兽粉，一撒出来，方圆几十里的凶兽都会发疯的。神女大人，我们的墙挡住成千上万头疯兽的，我们快逃吧！逃？2条腿跑得过4条腿吗？都给我闭嘴，把眼泪憋回去！想活命的，立刻按我说的做。巴图，带2个女人去营地后面，把我前天让你们削尖的那堆桦树干全部搬到大门外。莫叔，带上骨铲，把墙外那条半米深的排水沟跟河道中间的土坝给我挖开，快！只有半盏茶的时间。交叉，用藤蔓绑死，底端抵住墙根的凹槽，尖端朝外，倾斜45度。进墙，关门。兽神啊！好戏开场了。挡住了！抛物线弹道，仰角45度，发射！赢了！我们活下来了！大个子，别愣着了，通知大家带上骨刀出去收割。这么多肉，够我们吃上一整个冬天了。这个雌性真的是个不可思议的奇迹。这不可能！大祭司，墙外全都是凶兽的尸体，那么多肉，这个冬天那个灾星发财了！大祭司，前面那是肉，全是肉！他们没死，他们竟然挡住了兽潮，还有吃不完的肉！站住，都不许过去！啊！救命！金色烈日图腾，是兽王，那是失踪的兽王大人。兽神在上，兽王大人没有死，他就在死亡峡谷里。大祭司，这么早来我的领地，有何贵干？来帮我打扫战场的？姐姐，太好了，你没死！其实大祭司一直很担心你，昨晚看到峡谷有火光，我们就赶紧过来救你了。姐姐，我们是亲人啊！你这里有这么多肉，还有神屋，快让族人们进去暖和暖和吧，大家都快冻死了。亲人？担心我？你手腕上因为打碎石灰岩留下的伤口结痂了吗？你怂恿他们把我赶进峡谷的时候，想过我们是亲人吗？大祭司昨晚站在悬崖上撒引兽粉的时候，也是为了担心我。什么？昨晚的兽潮是大祭司引来的？大祭司，你为什么要用禁药？难道你连我们的死活都不管了吗？胡说！那是他血口喷人，他是恶魔。是不是恶魔？你们自己没长眼睛吗？看看你们自己，再看看我身后的人，在我这里，只要肯干活，有红砖房住，有热汤喝，有吃不完的肉；而在你们那个所谓的大祭司带领下，你们除了挨冻受饿，还能得到什么？神女大人，兽王大人，黑岩部落的大祭司根本不配领导我们，我们愿意脱离黑岩部落，发誓效忠于您，只要给我们一口吃的，我们愿意为您做任何事。我们也愿意，求神女大人收留你们这群背叛部落的叛徒，兽神会惩罚你们的。我这里的规矩很简单，劳动换取积分，积分换取食物和庇护。进了这扇门，就得按我的规矩办事。谁敢偷奸耍滑，立刻滚蛋！是，一切听从神女大人吩咐。姐姐，那我们呢？我也能干活的。你们，我这里不收留废弃的垃圾。楚言，你别太嚣张。我是黑岩部落的大祭司，就算他们背叛了我，但兽王大人在这里，兽王大人的图腾就是规矩。
兽王大人这个雌性亵渎神明，您快杀了他！趁我还没改变主意，带着你那可笑的法杖，滚出这片峡谷。如果太阳落山前，你们还在我的领地范围内，我不介意让兽王加顿晚餐。温饱已解决，接下来是文明的跃迁。有生人的气味。神女大人，地里的土实在太硬了，咱们的谷铲挖下去，连个坑都刨不深，还断了好几把。神女大人，冬天的兽肉储备虽然还剩下一半，但咱们现在营子里有100多张嘴，如果不趁着春天多打点猎物，光靠在这地上刨泥巴，恐怕撑不到秋天啊！打猎那是靠天吃饭，把生存的筹码压在猎物和运气上，是最愚蠢的生存方式。从今天起，我们要把粮食的命脉牢牢握在自己手里。可是这地……这叫取原犁，能把你们翻地的效率提高10倍。神女大人，这玩意儿连个刃都不利索，能比谷铲好用？好不好用，试了就知道。不过这东西靠人力可拉不动。大个子，别装睡，干活了。抗议无效，往前走，直线。我的兽神啊！这就是神器的力量吗？有了这个取原犁，我们一天能翻出几10亩地呀！行了，别光顾着惊讶，把土块敲碎，齐拢。莫叔，带人去仓库，把我过冬前让你们在山谷里收集的那些带着硬壳的野草籽，还有那些发了芽的野地瓜搬出来。原始社会的兽人只知道吃肉和采摘野果，根本不懂得这些看似不起眼的植物，才是能养活千军万马的真正根基。按照我画的线，把种子和薯块埋进去，保持间距。神女大人，不好了！最近一滴雨都没下，连着几天大太阳，咱们种下去的种子，地皮都干得裂口子了。咱们得去河边挑水啊！大家拿上陶罐，快！站住！几百亩地，靠你们几10个破陶罐一碗一碗的浇。等你们浇完一圈，第一批苗早就渴死了。那怎么办？咱们总不能求兽神下雨吧？求神不如求己。把那些粗竹子全部砍回来，从中间劈开，打通竹节。另外，去仓库把最粗的铁木主干搬到河道急流出去。神女大人，这到底是个什么怪东西？这叫水车，能让水自己爬上坡的机器。放水闸！神识将士，您不仅带了天火，还掌控了水流，这片土地真的活了！神识大人！怎么回事？神识大人，有敌人！别慌，说清楚，来了多少人？什么来头？是金狮部落，远方平原上残暴的游牧大部落，他们有上千个强壮的战士，骑着被驯服的独角巨兽，而且他们手里拿着的是能在太阳底下反光、极其锋利的黄铜色武器。青铜器，看来这片大陆的文明发展并不完全是石器时代，已经有外部落掌握了初级的冶炼技术。
他们为什么要来死亡山谷？他们听说了这里有能挡住风雪的红砖神屋，还有能装水不漏的神奇陶器。他们放话，只要我们交出烧砖和烧陶的秘密，就饶我们不死。如果不交，他们就要踏平红砖墙，把所有男的杀光，女的带回去当奴隶。踏平红砖墙，好大的口气！神使大人，我们怎么办？要不我们退回峡谷深处避一避？避！我的字典里没有退让2个字。去，把我们前几天炼出来的那几百罐精致细盐，还有新织出来的麻布，全都搬到大门外去。另外，准备几缸最好的果酒。啊，神使大人，他们是来抢劫的，您怎么还把好东西主动往外搬啊？谁说我要跟他们打仗了？冷兵器对撞，那是野蛮人的做法。我要用他们最看不懂的手段，把这群傲慢的狮子变成我们最忠诚的提款机。开城门，迎客！首领，尤少说的没错，这里真的凭空长出了一堵红色的石头墙。哼，装神弄鬼，一堵破墙也想挡住我金狮部族的铁蹄。听着，里面的人给我听好了，交出烧制这种红色石头的方法，交出那些能装水不漏的泥罐子，否则我金狮大军今天就踏平这里，把你们的脑袋全部挂在长矛上。首领，他们这是投降了。踏平这里，口气倒是不小。你就是这里的头领，算你识相，把那些红石头的秘密交出来，这些贡品我就笑纳了。谁告诉你这是贡品了？我开城门不是为了向你投降，而是为了做生意。做生意，在这片大陆上，我金狮部落看上的东西从来都是直接抢。我的剑就是我的规矩，是吗？别激动，真要打，我这红砖墙你们冲不破，我这头看门狗也能在千军万路里咬断你的喉咙。大家都是为了求生，打打杀杀，多伤和气。狂狮首领，你们平时吃的是从盐湖边刮下来的苦盐吧？吃多了不仅嗓子肿痛，到了冬天还会浑身乏力，对吗？尝尝。这是盐，怎么可能一点苦味都没有？这叫精致细盐，吃这个，你们的勇士不仅不会生病，力气还会大增。夏天快到了，穿着这种容易生虫发臭的皮毛，不仅闷热，伤口还容易感染。摸摸这个，还有这个。果酒能驱寒，能活血，最重要的是，喝下去的感觉会让你觉得以前喝的凉水都是在喝马尿。好东西，全都是神明的好东西！交出秘方，立刻交出秘方！只要你把做这些东西的方法交出来，我保金狮群族永远不踏入死亡峡谷一步！狂狮，你是不是脑子进水了？我既然敢把东西摆出来，就不怕你抢。你想抢秘方？好啊，你把我们杀光。但就算你杀光了所有人，你看着那一堆泥巴和草籽，你知道怎么把它们变成盐、变成布、变成酒吗？做个聪明的选择吧。你抢了我，只能爽一次。但如果你跟我做交易，这些精盐、抹布、果酒，我可以源源不断的提供给你。以后整个平原只有你们金狮部落能享受这些好东西。你想怎么交易？很简单，以物易物。我不需要你们的兽肉。我听说你们游牧部落在平原上游荡，经常会捡到一些颜色奇特或者极其沉重的石头，还有各种五颜六色的宝石。石头？你只要那些没用的漂亮破石头？没错，一袋那种石头换一罐细盐，一筐石头换一匹麻布。好，换！现在就换！
把你们行囊里带的所有彩色石头、重石头全都给我搬过来，快！哈哈哈哈哈！你是个爽快人。等我们回部落收集更多的石头，下个月再来找你换。神使大人，咱们是不是亏大了呀？那么多精盐和布料，就换了一堆不能吃不能喝的破石头，他们肯定在背后笑咱们是傻子呢。傻子？莫叔，你觉得他们的青铜武器很厉害，对吗？是啊，连古刀都砍断，很快就不厉害了，因为这块破石头叫赤火矿。通知所有人，停止手头一切活计，从明天起，在河边给我垒高炉，加大风量，把水车传动轴上的木齿轮卡紧。神使大人，这火都快把天烧穿了，那些黑石头真的能烧出东西来吗？看好出料口，开炉！这石头竟然变成水了，这是太阳的血液吗？这叫铁，有了它，你们就不再是只能被猛兽追着咬的原始人了。巴图，拿你手里最硬的剑齿虎大腿骨刀来，全力砍他！神使大人，这剑齿虎的骨刀可是咱们部落最坚硬的武器，哈哈哈，连石头都能劈开。万一要把您这新弄出来的东西砍坏了……少废话，让你砍就砍。那您可看好了！这到底是什么神兵利器？简直削铁如泥，不是削骨如泥啊！这只是一把刀而已。从今天起，护卫队全员换装，把那些破烂骨矛和石斧都给我扔了。前面那个破墙里面，真的有吃不完的肉和数不清的神物，千真万确。那个叫楚言的女人是个灾星，她虽然建了红墙，但手下只有几十个废物。只要你们趁夜翻进去，杀了那个女人，里面所有的肉、盐，还有那些神物，全都是你们的。兄弟们，听见了吗？今晚咱们不开荤，直接吃肉，爬进墙，男的砸碎脑袋，女的带回去，给我上！嘿嘿，一群蠢货，连个守夜的都没有。来了，等你们半天了，想吃肉也得看你们的牙口够不够硬。被发现了，不管了，直接杀进去，他们人少。不知死活，斩！杀！这是什么怪物皮甲？要你命的铁甲！别杀了，我们投降，我们投降！好啊，这群废物终于得手了！跑得挺快，原来是去叫外援了。大祭司，你这找外援的眼光也不怎么样啊。你到底对他们用了什么妖法？那些会反光的衣服是什么东西？妖法，这叫冶金学，叫降维打击。说吧，是谁派你们来送死的？
就凭他一个被废的老头，拿什么做筹码能使唤得动你们50多个亡命之徒？神女饶命，我们其实是被逼着来打头阵的。打头阵？是外面的大部落。金狮部落回去之后，不仅没有保守秘密，反而四处炫耀他们换到的井盐和果酒。现在整个平原都知道了，死亡山谷里有一座堆满财富的神城。金狮、猛虎、苍狼周边最大的3个游牧部落已经结成了最高级别的歃血联盟。他们觉得，等您彻底壮大，整个平原的部落都会被您吞并。所以3大部落集结了5000精锐大军，已经朝着峡谷进发了。他们要赶在明年秋天之前，将红砖城彻底夷为平地。哈哈哈哈！楚言，你听见了吗？3部联盟5000大军，你以为你造几件奇怪的衣服就能天下无敌了吗？在5000人的铁蹄下，你这破墙会被直接踩成烂泥，你死定了！所有跟着你笑够了吗？都要死！5000人，听起来很多啊。我正愁下一步建大城的工作量太大，咱们这几十号人根本干不完。既然他们主动把这5000个强壮的劳动力送上门来，那就照单全收。5000人，整整5000大军啊！神使大人，咱们满打满算能拿到的勇士也才60多个，就算有铁甲铁刀，面对100倍的敌人，人家一人一口唾沫也能把咱们淹死啊！是啊，金狮、猛虎、苍狼那是草原上最凶残的3大霸主，他们这次是铁了心要抢夺咱们的精盐和冶铁技术。咱们这堵2米高的墙根本挡不住大型工程兽的撞击，挡不住，那就不挡了，我们直接建成。神使大人，这是什么？这叫瓮城。城门外再建一道半圆形的郭墙，敌人一旦攻破第1道门，就会陷入这片被四面围死的死胡同，成为城墙上弓箭手的活靶子。这叫瓮中捉鳖。2米高的红砖墙挡不住，那就建10米高；60个人守不住，那就造出连5万人也攻不破的要塞。从今天起，这里不再是难民营，我要在这死亡峡谷的入口立国建一城。10米高，神使大人，就算咱们日夜不停的烧砖，光靠泥巴和红砖也砌不了那么高啊！谁说我要用泥巴砌墙？大个子，去把咱们昨天煅烧白灰剩下的石灰岩粉末，还有高岭土全搬过来。莫叔，拿2块红砖来，把这灰泥抹在中间，压实。巴图，用你的铁锤给我狠狠地砸开他们。这泥巴变成了比石头还硬的铁石，这叫水泥。红砖加水泥，别说10米高的城墙，就算是一座山，我也能让它平地拔起。既然3大部落给我们送来了建成的压力，那我们就用最快的速度把城建起来。这50个俘虏编入敢死劳工队，所有人不分男女老幼，全民皆兵，2班倒，人停炉不停。在5000大军兵临城下之前，我要让这座城成为他们永远的噩梦。怎么回事？为什么停下？首领，你看前面。这不可能！我1个月前来看的时候，这里只有一堵2米高的破墙，怎么可能在这么短的时间内，凭空长出这么大一座石头城？慌什么？管它是石头城还是铁城，咱们有5000大军，就算用牙啃，
也能把这面墙啃塌。那里面可是有着数不清的细盐和神兵利器，谁抢到就是谁的。城上的人听着，交出所有财物和制造方法，否则城破时，我保证峡谷里寸草不留。废话真多，不是要屠城吗？城门就在这儿，我的命也在这儿。是，有本事自己来拿。猖狂，不知死活的女人，进攻！给我平这座城！首领，雨太大了，护城河的水在涨，咱们的工程木根本运不过去。哈哈哈！真是天助我也！这帮蠢货把城建在峡谷的最底端，这简直就是给自己挖了个大坟墓！狂狮、苍狼，让兄弟们停止攻城！停止攻城？咱们不打了？打？还打什么？去！派1000人带着工具，从两边的山上绕过去，给我把峡谷上游的水坝和天然堤全部挖开！哈哈哈！高明，跋扈首领果然高明，不费一兵一卒就能把他们全淹死在里面。快，去挖河堤，给他们送一场大水！神使大人，不好，他们不攻城了，他们要去挖上游的河堤。这雨下得太大了，一旦上游决堤，滔天的洪水会直接把咱们这座城给淹没的。我们所有的心血全都要完了。慌什么？我等了3天，终于把这场雨给等来了。神使大人，您在等这场雨？没有这场雨，我建成的时候顺手修的那个大工程，岂不是白费力气了？他们以为水往下流就能淹死我们，今天我就教教这群野蛮子，什么叫做真正的水利工程学奇迹。传我命令，全军上墙，准备看戏，看我怎么用这漫天大雨送这5000大军下地狱！首领，决堤了，水冲下去了！哈哈哈哈！好，我看他那座破城能有多硬！传令全军退到两侧高地边缘，给我瞪大眼睛，好好看着那群不知天高地厚的蝼蚁是怎么被淹成泥鳖的！神使大人，水头太高了，这根本挡不住啊！咱们真的不跑吗？完了，一切都完了！闭嘴，睁大你们的眼睛看清楚！我费尽心血用纯水泥浇筑出来的底牌，今天终于能见血了。快看水被劈开了！这怎么可能？水竟然拐弯了！神使大人，您竟然能操控洪水？这叫工程学奇迹，不仅能让它拐弯，我还要让它去它该去的地方。首领，不对劲儿，城没塌，水也没有漫过去。水去哪儿了？首领，不好啦！水朝我们这边过来啦！
神使大人的力量！大个子，戏看完了，开城门，咱们去收割这群落水狗。是兽王，金色的太阳图腾，那是失踪的兽王大人。全军出击！神使有令，降者不杀。我输了。猛虎部落，愿降。神使大人，城池已经建成，所有的敌人都已臣服，请您为这座城赐名吧。就叫他华夏。升旗，开城门，属于我们的时代到来了。猛虎部落愿献上西方百里铁矿，勇士臣服华夏。金狮部落愿分上南方1000头独角巨兽，世世代代绝不背叛。苍狼部落愿献上北方无尽林场，听从神使大人差遣。拜见神使，拜见大帝。从今天起，世上再无3大部落，只有华夏之民。入我华夏，守我大周律法，有功者赏，作乱者斩。只要肯劳作，我保证你们每个人都能在这座城里穿暖衣、吃饱饭，再也不用惧怕风雪和凶兽。万岁，大帝万岁！刚出炉的精致雪盐，只要3个铁币1罐。走过路过不要错过。南边纺织工坊新出的细麻布，柔软透气，别再穿你们那发臭的破兽皮了，赶紧来扯2纸做夏装。铁器铺上新，最新的曲原梨和铁质连弩，只要拿等价的铁矿石就能换。都排好队，不许插队抢购。咱们华夏城的规矩，买卖公平，谁敢闹事儿，直接扔去采石场砸1个月石头。神使大人真是神仙下凡啊！短短1年，这日子过得简直比梦里还要好100倍。阿公，他们不用嘴咬生肉吗？那个在洪水里翻滚的东西是什么？好香啊！嘘，别乱说话，那是传说中的华夏神城，这里的人都是神明的子民，他们吃的是天火的熟食，用的是削铁如泥的神器，咱们只要能留在这里扫大街，这辈子就不用饿死了。前面有城。
救命！求求你们，给口吃的。这是哪里？神国吗？姐姐，姐是我是楚莲啊！姐姐，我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当初都是大祭司逼我的，我不想害你啊！求求你，看在我们血脉相连的份上，让我进城吧！我愿意给你当牛做马，我愿意去洗茅厕，求求你给我一口饭吃吧！神女大人，我老眼昏花，我罪该万死，求您开恩，给我留一条狗命吧！我的规矩早就立过，华夏不收垃圾，背叛者与恩将除暴者，永不录用。走，去北边的铁矿山视察新出的矿锭。驾！累了吗？不累。大个子，你看，我们从死局开场，用一把火、一堆泥巴，结束了那个只能茹毛饮血的旧时代。不，是你结束了旧时代，而我只是有幸能在这个新时代的王座旁永远守护你。